穿好鞋带能让鞋子的外观更有造型，有哪些穿鞋带的方法不仅简单又不失风格呢？方法一，首先将鞋带两头穿入第一排的两个鞋孔，并拉伸均匀，右侧鞋带从外到内穿入鞋孔，不要穿得太紧，重复这个步骤到最后第二个鞋孔，左侧鞋带依次穿入鞋带小孔和左侧鞋孔，重复这个步骤直到最后两个鞋孔，两根鞋带交叉穿入最后一排鞋孔，最后打上绳结就完成了。方法二，首先把鞋带直线穿入第二排的鞋孔，再从外到内穿入第一排鞋孔，接着两边交叉往后穿入鞋孔，两根鞋带往回穿入第一排和第二排的鞋带中，再往后穿入鞋孔，重复这个步骤直到最后两个鞋孔，最后打上绳结就可以了。怎么样，这种穿鞋带的方法是不是很简单呢？